药王金告如，我所说诸经，而于此经中，法华最第一。那么讲完五种法事以后，佛陀总结说，药王，我现在郑重地告诉你，我所说的一部经，一切经典，包括五十啊，华严时、阿含时、方等时、波罗时、法华时啊，这五十的说法当中啊，法华经是最为殊胜的啊。法华经的殊胜啊，来自于一种绝代论妙。绝代的意思就是平等啊。我们说过，华严经的殊胜是相对论妙，强调差别，就是。华严经好不好？当然好嘛，譬如日出先照高山嘛，怎么不好呢？但是它是整个山的顶尖人物啊，那是精英分子才有办法修华严经的啊。但是问题在哪里呢？你没办法修。对凡夫来说，妙法你要契机嘛，就是说华严经再怎么好，你没份嘛。你有本事修华严经的六度吗？华严经的六度是一为无量，无量为一啊，那是世事无碍啊，互含互摄啊。他修布施，他投石记住持戒忍辱精进禅定智慧，他持戒同样记住他修一个法记住，同时记住六度的功德，我们做不到啊。所以华严经的妙，它是有差别相。法华经的妙来自于因地的真如本性，你只要肯努力，你一定做得到。你只要掌握正确的方法，你一定做得到。因为是每一个人都有嘛，不管你烦恼多重，不管你业障多深，你只要能够透过正确的方法去内观，你就能够用你的真如宝摩尼宝珠做你生命的突破嘛。所以它的妙来自于怎么样？平等。所以这个地方是这个是法华做第一，是也对凡夫来说啊。好，我在最后讲一个小故事啊，做一个总结啊。这故事啊，是来自于偶一大师的开示当中啊。偶一大师说，过去啊，有一个做买卖的生意人。这个人啊，他怎么做买卖啊？他透过送钱给这个政府官员啊，做贿赂啊，所以得到很多的生意。那么得到很多生意，就赚很多钱了。几年后，接受他贿赂这个官员呢、啊，被调走了，来了一个新的官员。这个官员是很正派的，不接受贿赂的。就是商人讲，糟糕了，我过去所造的罪业恐怕会被他找，会被他发觉，所以他赶紧就把这个买卖就不做了，就跑到山上去了，跑到一个寺庙里面去啊，就跟这个住持说，我要做三皈五戒，就做一个净人，就在寺庙住下来。住下来以后呢，他就帮忙整理大殿，做清洁工作啊。那么 做完清洁，他也拿一个念珠啊，就在外面里面走来走去啊。经过几年以后啊，有一天有一个居士啊，遇到他以后就说：“哎，看你很有修行的，你在寺庙住这么久，拿一个念珠啊。”他说：“我妈妈生病了，你可不可以加持一点香灰给我妈妈吃？”这个人就动了慈悲心啊，他果然就拿这个香灰啊，就念几句佛号给他带回去。哎，果然一吃就好了。好了以后，这件事就传开了。我的信徒，哇，这个人不错，有修行，啊，那么大家就一传十，十传百，就很多人来跟他求香灰了。他果然是这样，他一念几句佛号，这个香灰就有效果。后来这个人就想，我不是真正在修行的，我是为了辟祸，要躲到寺庙里面来，啊，那么如果我真正修行会怎么样呢？就开始受信了。他就真正的去不杀生、不偷盗、不邪淫、不妄语、不饮酒，是靠真正在心地法门下功夫了，真正的念佛了。念佛以后，他过去的一些居士也来请他问些事情的、啊、处理事情，从此以后全部都不准了，都没有效果。
没效果，他就纳闷了，他说我这阵休息反而没有加持效果了。他当天晚上就做了一个梦，就有人告诉他说，他说你以前呢，你是修福报，你没有真正修行，你靠福德力啊在加持别人啊，所以你招感了一些一般的鬼神啊，帮你做这件事情。你现在专心的摄心的用功啊，你升起道心，你招感的是正派的护法神，我们护法神才不替你做这件事情。所以他以后就没有效果了。诸位，你现在知道善业跟善根的差别，所以你如果修行，你要很有感应，你就是追求善业，你就是小草。你看小草的效果特别快，你看一个草下一场雨，三五天就长大了。但是你做一个大树，你愿意学法华经栽培善根，我做长远布局，你变成一个几百年的大树啊。就是说你学法华经要有一个概念，就是说你眼光要放远，你如果是重视人世间的枝枝末末，你这法华经很难修好啊。就是你变成在修善业，善业很快。你看一个人，你有没有觉得初学者感应特别快，他一学佛哇，一眼就变了。小草是很容易看得到成长的，但你真正的回归到真如本性的时候，你变成大树，变成大树的成长速度就慢了。好，所以这个地方我们要慢慢知道，你受持法华经，你今天是为了成就佛道，你是变成一个大树啊，你不是追求那些感应神通的小草。